惊呆了，我竟然一直都不知道这个字母组合还有第三种发音。这是一个粉丝给我的私信留言，我相信很多同学可能跟他都一样，就是对这个字母组合呢还有发音的盲区，所以今天咱们就好好说说 CH 的三种发音情况。话说啊，99%的情况呢 CH 它都是发 CH， 比如说我们像聊天 chat， 还有海滩 beach，还有老师 teacher。 第二种 CH 发 k 这个音，比如说我们说这个圣诞节 Christmas， 还有化学 chemistry， 头疼 headache， 这里 CH 都是发 k 这个音。第三种才是真正特殊少见的，它的发音呢是 sh， 比如说厨师 chef， 还有机器 machine， 还有芝加哥Chicago。 哎，你看这里的 CH 发音都是 SH， 比较少见啊，这种情况没见过的赶紧点赞收藏。好，我是 Hedy， 关注我轻松学英语。